夜幕低垂，联盟国首都的灯火如繁星般点亮了这座不夜之城。西新区的高楼大厦鳞次栉比，玻璃幕墙反射着冰冷的霓虹光芒。而在城市的另一端，唐人街的狭窄巷道却显得破败而拥挤，路边的垃圾桶旁时常有流浪猫翻找残羹冷炙。顾廷的豪宅坐落在西新区的核心地带，一座现代感十足的独栋别墅，四周环绕着精心修剪的绿化带，与外界的喧嚣隔绝得彻底。落地窗外，城市的夜景一览无余，可室内的气氛却冷得像是冬日的冰窖。叶然坐在餐厅的长桌一端，面前摆放着一盘精致的法式焗龙虾和一小份意式蘑菇烩饭，旁边还有一盏银质烛台，烛光摇曳，映照出他苍白的脸色。这些食物散发着诱人的香气，可他却没有动筷的欲望。他的目光游离在餐盘与窗外的夜景之间，眼神空洞，仿佛灵魂早已飘到了另一个时空。脑海中浮现出多年前的记忆，那艘偷渡船的集装箱内，空气中弥漫着铁锈和汗臭的味道。黑暗中，母亲叶曼丽颤抖的声音如刀般刻在他的心上：然，忍一忍，到了联盟国就好了。那时的叶然只有16岁，还不懂联盟国意味着什么，只知道母亲的怀抱是他唯一的依靠，哪怕那怀抱冰冷而瘦弱。如今，他坐在顾廷的家中，穿着得体的衬衫，面前是张姨精心准备的晚餐，可他却觉得自己像一只流浪的小猫，被短暂收留，却永远无法真正属于这里。这座豪宅的每一处细节都在提醒他与顾廷的距离，墙上的抽象油画，定制的意大利真皮沙发，甚至连餐具上的花纹都透着昂贵的气息。而他始终是那个从唐人街泥泞小巷里爬出来的偷渡者，身上仿佛还带着那股挥之不去的油烟味。楼梯上传来沉稳的脚步声，顾廷从楼上下来，穿着一件剪裁得体的黑色衬衫，领口微微敞开，露出锁骨的线条，袖口随意的挽到小臂，透着一股不经意的贵气。他的步伐不急不缓，每一步都带着掌控一切的气场。走到餐桌对面坐下，目光扫过叶然，语气一如既往的冷淡：怎么不吃？张姨做的菜不合胃口。叶然抬起头，眼神中带着一丝局促，嘴角扯出一个勉强的笑，声音低得几乎听不见：没有，只是不太饿。顾廷没有再追问，他拿起筷子，慢条斯理地夹了一块鱼肉，眉间却微微皱起，似乎对食物也不甚满意。他放下筷子，用餐巾擦了擦嘴，淡淡道：审查期快结束了，艾琳说下个月初移民局会来最后一次确认。叶然听到审查期3个字，身体不由得一僵，心跳加速，像是被无形的绳索勒紧了胸口。他低声应道：我知道，声音里藏着一丝颤抖。3年了，这段婚姻的尽头终于要来了，可他却没有想象中的轻松，反而有一种说不清的失落。拿到身份后，你打算去哪？顾廷的目光直直地盯着叶然，语气中听不出任何情绪，仿佛只是在问一个无关紧要的问题。他的眼神深邃而冰冷，像一潭深不见底的湖水，让叶然无处可逃。叶然愣了一下，脑海中浮现出自己租住的小公寓的模样，狭小破旧，墙角还有霉斑，但至少是属于自己的地方，不用再看人脸色。他轻声说：先和我妈住一起吧，如果她愿意的话。他的声音越来越低，几乎像在自言自语。提到母亲时，眼神中闪过一丝复杂的情绪，既有依赖，又有隐隐的疲惫。顾廷的眼神暗了暗，他靠在椅背上，手指交叉放在膝盖上，沉默片刻后，冷声说：你妈和她那个男人住在一起，你也要去，不怕他欠债把你卖了？他的语气中带着一丝嘲讽，像是故意要刺痛叶然，可眼神深处却有一丝不易察觉的担忧。这话刺得叶然心头一痛，他低头咬了咬唇，没有反驳，只是低声说：总得有个地方落脚。他的声音低得几乎听不见，手指无意识地攥紧了桌布，指节泛白。母亲叶曼丽的形象在他脑海中浮现，那个曾经为了他省下半个面包的女人，如今却成了他最大的负担。他的赌债，他的男人，他的谎言，
像一根根刺扎在月然心上，可他却无法割舍，因为那是唯一的血亲。房间里的气氛变得更加沉闷。张姨从厨房探出头，看到两人的神情，摇了摇头，又退了回去。她在顾家做了多年，早就习惯了顾婷的冷漠和叶然的沉默，可每次看到叶然低头不语的模样，她还是忍不住心疼。这孩子长得那么好看，眼睛里却总是藏着化不开的忧愁。叶然低头看着餐盘，脑海中浮现出小时候母亲偷偷塞给他的半块面包，耳边却又回想起顾婷冷漠的话语。他的心像被撕扯成两半，一半是过去的苦涩，一半是现在的疏离。他想起3年前顾婷第一次带他回这栋房子时，那种从破旧廉租房到豪宅的巨大落差，让他几乎不敢相信这是现实。可3年过去，他却从未真正融入这里。顾婷的目光永远像隔着一层冰冷的玻璃，近在咫尺，却远在天边。顾婷看着叶然低垂的眉眼，突然觉得有些烦躁。他站起身，丢下一句随便你，便转身上了楼，留下叶然独自坐在餐桌前，影子被灯光拉得很长，孤单的像一只被遗弃的小猫。叶然抬起头，看着顾婷消失在楼梯口的背影，心头涌起一种说不清的情绪。他知道顾婷并不在意自己的去留，可为什么听到那句随便你，他还是觉得心口像被针扎了一下。3年了，他早就该习惯这种冷漠，可为什么还是会痛？他低头拿起筷子，机械地夹了一口菜，咀嚼时却毫无滋味。窗外的夜景依旧璀璨，可叶然却觉得那光芒与他无关。他只是一只流浪的小猫，偶然被拾起，却始终找不到真正的家。